华视在地新闻，继续来看全台湾历史上久的澎湖的天后宫，今仔日回后头厝。澎湖县长赖鸿伟带领着上百个这个信众，用宗教直行的模式坐分8轮，回到泉州的妈祖庙参访时间。顶一届澎湖天后宫的妈祖用直行的方式返去外家，已经是17年前的代志咯。向妈祖上香禀告，要出来出行。全台历史上悠久的澎湖天后宫会早启程，这阵要等去到中国泉州的天后宫回乡。信徒伫庙里拢虔诚的摸伫身上，一家人行到马境港。拄了这是非常的慢，但是讲求妈祖，伊一直有保佑，我们今日这顺利已经要成功啦。虽然热热蒙蒙啊雨，但无影响到大家的心情。点回澎湖天后宫妈祖用直行的方式等去到泉州，这已经是17年前啊。那么第一次呢是2002年的时候，那么17年以后呢又在他这个马祖区那边。17年前的宗教直行嘛是由当时的县长赖鸿伟带领200多位的信众前往，这次因坐分8轮到泉州参访4天。找人来泉州天后宫、石狮寿昌宫、下州天后宫等泉州当地信徒，卖坐船来澎湖回访，为推动两地观光跨出第一步。